大家好，我们很荣幸今天有这个机会，可以向各位主日学老师介绍一套儿主的教材，叫做《信仰的基石》。那在介绍这套教材以前呢，让我们先来回顾一下为什么会有儿童主日学。这是一个很感人的故事。在1780年的时候，一位英国人罗伯特·雷克斯，他看见英国孩童的光景和他们在属灵上面的需要，他很忧心英国社会的前途发展，他决心要提供这些流落在街头上面的孩子有一个可以学习的机会，所以他就在主日的下午，他招聚了这些孩子，提供他们免费的教学。他主要的教导呢是以圣经为主，让孩童可以认识上帝。那雷克斯他在社区开办主日学之后呢，就陆续的聘请了4位老师协助他在主日学的教导。那后来得到多马士斯托德的牧师的支持跟推动，其实逐渐的这些孩子呢，已经聚集到了100多个左右。这就是儿童主日学的由来。那所以如果我们从主日学的由来可以看到，我们儿童主日学的目标呢，就是在于帮助孩子去认识圣经真理。所以教材的内容必须是本于圣经以福音为中心的。那我们很荣幸可以向各位所推荐的这套教材呢，就是这样子的一套教材。它是从国际儿童事工团在30年前所编写的一套教材所发展而来的。那在介绍这套教材以前，我们必须还要再来回顾另外一段历史。熟悉教会历史的人都不会对西敏小要理问答感到陌生，因为这是一套用字审慎、字义明晰，那是许多英语世界的人都见证他们从这一套西敏小要理问答得到许多的帮助。在1830年的时候呢，约瑟安格斯他是一位长老，他就为了孩童的需要，他就基于西敏小要理问答，在编写了一套更为平易近人、用字更为浅显易懂的儿童要理问答。那我们这套教材信仰的基石呢，就是奠基于儿童要理问答所发展出来的。那信仰的基石的英文版呢，在美国还有加拿大等英语系的国家广受欢迎，所以呢，这套教材已经被翻译成许多的国家的语言了，包括俄罗斯语、保加利亚语言、瑞典语、土耳其语，甚至是阿拉伯语。那如今这套教材已经被翻译成中文版。那我们希望这套教材可以成为华人教会的祝福。那我们为什么要使用这套教材？它有什么样的特色呢？那首先让我来说明一下，这套教材它是一个系统化、问答式，还有非常逻辑性的教导。那循序渐进的来教导孩子，这套教材呢，会帮助他们建立以福音为中心的世界观。那我们是将154个问答，这个小册子里面有154个问答，按着主题呢分成14个系列，每个系列涵盖一个大主题。那这14个系列的内容，我们会从创造开始学习，所以孩子会先认识圣经所告诉我们有关于世界的起源。那第二阶段，第二系列他们会认识三一上帝，要更认识上帝的属性。第三，上帝的奇妙图书馆，那我们唯独从圣经来认识上帝。第四，永生，上帝赐给每个人活到永远的灵魂。第五，圣约与应许，我们是借着恩典之约来到上帝的面前。第六，抵挡欺骗者，我们接受上帝给我们的装备，抵挡撒旦的攻击。第七，新的创造，我们会认识救赎的奇妙过程。第八，圣灵是我们的帮助者，他帮助我们在地上过成圣的生活。第九，耶稣是我们的先知、祭司跟君王。第10跟第11呢，分别是10诫，教导我们对上帝的责任，还有我们对人类的责任。再来，孩子会继续去学习主祷文每一项祈求的深层含义，还有也会认识耶稣所设立的圣礼、洗礼跟圣餐的意义。最后，孩子会认识基督他要再来，而且他的再来是要审判所有的人。所以总共这14个系列是非常完整的，也是非常有系统性的，
教导孩子认识圣经的所有真理。那我们再来提到的是，这套教材的特色是什么呢？刚刚已经很清楚的说过，我们这套教材是用问答的方式，比如说第一个问就是谁创造了你？答案就是上帝。所以以问答的方式来解释信仰的主旨跟内容。那我们将相关的问答分组，1个月只学习同一组问答。那我们相信这样子的教导会让孩子可以将真理牢记在心，成为他们一生的益处。此外，我们也是用孩子能够懂的语言，那搭配许多的实物教学来解释。最重要的是，圣经故事，它不只是圣经人物的故事，它不只是提供一个道德的模范，它乃是在告诉孩子上帝的救赎计划。所以，圣经故事是上帝的故事。我们会有许多的彩色图案来搭配我们的教学。我们所有的问答跟所有的背诵的经文，还有圣经的课程上面的关键的字，我们都会用这个图案搭配文字，然后把它呈现在法兰绒板上面，让孩子可以去加强孩子的印象，去认识真理。再来，我们也提供许多丰富的活动，例如我们会有诗歌教唱，我们也会有律动，还有游戏、表演跟劳作等等的。所以这套教材它包括哪些内容呢？每一个系列它都会提供老师所需要的。第一个就是教师本，我们教师本里面就是提供很详细的说明。除此之外，还有一片诗歌 CD， 那里面有诗歌的教唱，还有钢琴的伴奏曲，可以让孩子跟着一起唱。再来就是教学用的彩色图案。那对孩子来讲，每个系列孩子需要一本着色本，可以让孩子不但来从着色上面来再更加强他们对真理的认识之外，也可以从这个着色本上面的一些的问答的设计来看看他们是不是真的学习到我们所教给他们的内容。那他们也会需要一本儿童药理问答，这本药理问答包括了14个系列，一共154个的问答。所以每一课的教学内容呢，如果大家从投影片上可以看到，它会有包括7大单元。第一个是史迪跟莎拉，它是一个表演，一个情境上的表演，可以用这个一开始用这个情境的表演带入这个主题。再来就是问答、背诵经文、经文游戏、圣经课程、复习游戏，还有劳作或活动。那最重要的3个单元就是问答、背诵经文跟圣经课程。那其他的不论是游戏或者劳作或者诗歌，都是帮助孩子去掌握这3个单元所要提供的圣经真理。那至于老师们该如何预备来使用这套教材呢？我们会建议老师必须充分的熟悉这套教材的内容，要对其中的神学要融会贯通。那这样子的，如此一来，不但能够造就自己的信仰，也可能用更活泼的方式将真理教导给孩童。那我们会提供老师有帮助老师的参考书目，还有师资培训。再来，教师手册它包含丰富的活动，所以老师们不需要再多费心思来设计活动了，有跟着教师手册的逐步的说明去教导就可以了。那我们预计在2015年的1月份会提供教学的示范影片。我们建议每一课的内容呢分成4到5次来完成，每一次用1个小时的时间。那也可以请各位参考投影片，就会看到我们如果分成4次的话是怎么样来做设计，如果是5次是怎么样来做设计。那因为我们刚刚提过这是14个系列，总共有78课的内容。那如果每一课呢花4到5周的时间来完成的话，那我们需要6到8年的时间，才能帮助孩子建立这一整个系列的教导。再来，我们可以回答一些问答，就是第一个问题是，会有人问为什么需要用到法兰绒板呢？法兰绒板，因为我们刚刚有强调，我们这套教材是搭配彩色图案的教学，所有的问答、圣经课程、背诵经文的文字都呈现在这个法兰这个彩色图片上面。
所以在彩图放置的时间点，配合教学的节奏，会让我们的课程更加的活泼生动。而且我们所设计的活动呢，有许多也是需要用到法兰绒板，让孩子跟老师的距离可以更为接近。而且这个法兰绒板呢，可以适用于户外的营会。第二个问题是，几岁的孩子适用这一套教材？这套教材是为3岁到12岁的孩子所设计的。各位可以配合教会的需要，可以分龄也可以混龄的教学。那所以不论是3岁还是12岁的孩子，都是学习同一个主题。所以老师可以根据教师本的解说，针对不同年龄的孩子做不同程度的教导。例如，我们对于年纪比较大一点的孩子，我们会让他们自己翻阅圣经，可能你只是提供一个经文的出处，他们自己去翻阅圣经，讨论经文的意思。那对于比较年纪小的孩子呢，我们会比较多的鼓励他们用诗歌的教唱，用律动，用活动来帮助他们来认识真理。那谢谢大家给我这个机会，可以向各位来介绍这一套教材。那我是一个从来没有教过儿童主日学经验的姐妹，但是我自己在这几个月来翻译、编译这套教材的时候，我真的从这当中有很多的学习。我深深的被这套教材里面所提供的神学上面的省思，跟神学上面的丰富的内涵所吸引，甚至会让我想要去教导儿童主日学，会真的是会盼望可以利用这套教材，可以成为这个时代孩童的祝福。那我相信对各位有经验的老师来说，这套教材一定会帮助你们更有信心的，而且也更充分的去预备。那真的是盼望我们都可以在这儿童主日学的这个事工里面，都可以同心协力。真的是愿这套教材成为这个时代的祝福。谢谢大家。